爹爹，你是坑我鞋了。之前有宝问我的牙膏用的就是花王的这个，它是一个拔着开盖的，就很方便。我称一下我的皮肤体质。哎呀，点点黄油可颂，先温开水。你又在做什么好吃的？牛肉。看你这手真的好干。等你做完饭，我要给你抹护手霜。还有豆芽，我知道今天要吃什么了。哎，开动了。他俩的，我的是微辣版。你就说这一口磨下去不得香晕？这比外面的好吃100倍。你说这么好吃，我怎么能控制？怎么能做到少吃？我爸现在在炒的是加辣加孜然版。吃了1个半病，我能和这家伙玩半个小时，他就很爱咬我的眼镜腿，全都拜他所赐。这到底是为什么？最近发现的超级好用的护手霜，叫这个名字 Sizewood， 这个是小毫升的，这个是大毫升的。然后小支的已经被我挤完了，我觉得它的肤感特别好，然后我就直接又买了4支这个大毫升的，放在我的书桌跟前用。这2个味道我觉得都很好闻，小支的这个是菊园美术馆，然后大支的这个叫做米勒庄园，然后这2个味道我都非常的喜欢。好久没有分享好物了，又到了扎手指环节。10以下就好。可以呀，你看你这手干的呀，涂完以后还香香的。那你要经常涂，你不能冬天手干就让它干着。你经常洗手，你就洗完手以后给手背上涂一点，像狗狗穿上小鞋一样的那种，很不自然。每次洗完澡，我都必须要把这个浴室的窗户开一个缝，我就能听到楼下会有卖炸串和卖糖葫芦的各种声音的诱惑。昨天去剪了个头发，他把我的刘海剪得特别短，其实不是很喜欢在头发上面花太多时间嘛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的头发只想要修一下下面的开叉什么的。他说好，他问我要不要刘海，我说可以两边来一点修饰脸型，立刻下了剪刀，然后也没有问我刘海的长度什么的。然后呢，他2剪刀下去就把我的刘海剪得特别尴尬。就这种长不长、短不短的，如果想要好看，就得花时间打理。我刚回来又换了一个新的指甲，还是寸青的那个甲油，从裸甲上涂1层，然后照灯就好了。做的这个颜色叫狸猫，香槟金色的，我放在小清单。我在网上买了3瓶酒，今天也送到家门口了。我是想说晚上如果有时间可以看个电影、追个剧什么的，配点小零食，那小滋味不要太好。其实我的酒量挺差的，我喝不了那种度数特别高的酒。嘿，你送了2个冰箱贴。好可爱，一个是章鱼喝酒，一个是小熊喝酒，立马贴在我的冰箱上。我觉得这个章鱼喝酒太可爱了，还写了个嗝儿，就贴在这儿吧。拿在手里还有点冰冰的。弟弟又来了，弟弟就是那种特别多管闲事的小家伙。哦，说你不高兴了，就是我不管干什么，他就一定听到动静了，就会在我的附近，然后看看有没有可以玩的东西。这瓶是一个柚子酒，这个是一个气泡酒，是这3个里面我最喜欢的。然后这瓶雷司令是白葡萄酒，我看评论说这个柚子酒是带点微苦的那种，我还挺好奇这个口感的。这个冰箱贴就是这一瓶酒送的，算是一个小的周边。You are the best friend I ever had， 这个就适合和朋友在一起的时候倒一瓶小酒来喝一喝。我看电影给你喂一个小猫条好不好？想不想吃？说 I want it。让妈看电影的时候给你吃。我现在看着我面前这3瓶酒，不知道该喝哪个。香奈儿的这个红山茶花眼部精华，再上一个面霜，这个面霜我太喜欢这个味道了，我想用完之后我会持续回购这一款。轻盈版的，就比我之前用过的那款，滋润版的要更好推开。好好闻，好香啊！
我每次都觉得认真护完肤之后的这个瞬间特别舒服，脸好像终于浮出水面，开始透气了，就觉得自己特别精致。Wink。走。弟弟又来了。才6度。配料很干净，不错，我还蛮喜欢这个味道的，好喝。第二口比第一口要更好喝一些，因为它那个甜度开始碾压酸味了。现在来投屏一个电视，重温一下电影。爸回来给我买的草莓，我现在准备再挑战一次冰糖葫芦。我还是用我的这个小杯子，水可能倒多了。微波炉18次，每次2分钟。这是我最后一次尝试，如果这次还是不成功的话，我就再也不自己做了。让我们一起期待。还是有点稀，不过快好了。准备了一个冰水放在这儿，现在已经打了5分钟了，这个效果不错。快！成功了！成功！草莓糖葫芦自由。好吃！终于成功了，有点粘牙，可能是裹太厚了。